大家好，我是阿威。这个是我一个朋友的工厂啊，他这里只有几波蜜蜂啊。他说他这个叫皮很慢，老是啃这个蜂皮啊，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啊，看到没有，它上这个桥皮啊，上的不好啊。啊，这个铁丝呢拉的歪歪斜斜的，这样导致我们这个蜂皮啊也是歪歪斜斜的，跟蜜蜂也不喜欢叫皮。看到它四边呢都是倒旁边的，啊，导致这个蜜蜂会在这里咬啊，因为这个蜜蜂啊要跟这里过去啊，它不能跟这个梁子上面过去。所以我们这个上这个皮的时候，这三个位置的我们尽量要留一个手指的位置，让这个蜜蜂可以过来，这样呢这个蜜蜂就不会在这里咬一个孔跟着钻过去，这样呢蜜蜂就可以直接过来，这样呢这个蜜蜂叫皮啊就会比较快一点。像这它这个呢蜂量也太少了，现在这样呢是不合适加皮啊，所以啊，这个蜂量不够，这蜜蜂啊也不会叫皮很快啊，甚至也会咬这个蜂皮。所以我们加皮的时候一定要适量，上皮呢也要上的好一点，这样呢就能增加这个蜜蜂叫皮的速度。